大家早早大家好，我们是龙凤30。今日要甲你介绍的是咱台湾复兴萧南。咱台湾萧南的流一般来讲足少的，足少人捌看过咱台湾的萧南流的，因为即马进口的足济所以咧共介绍台湾萧南较费气的，有时拢要共讲人客讲要安怎分别。其实咱台湾和越南的目前来讲无好分啦。但是咱若要买，就是找迄个店家，优良店家替我们把关啦，就不会买到进口的萧南。尤其是买那个台湾萧南的流的时候，皮尽量都不要喷漆啦，喷漆比较不容易辨别啦。我这有喷漆啦，因为我著搬大固，萧南拢爱固较袂逼，我搬大固拢叫人喷漆啦。系啊，我的人是袂甲进口当做台湾卖啦，所以人客对我真放心啦。你看咱台湾萧南其实伊的油路实在真水。因为萧南若要长成树瘤很少，一般来说它的生长环境要很恶劣，伊才会发做树瘤。你看伊这瘤生啊奇奇怪怪，你来看，长得。你看伊拢乌白生，才生一寡，这内底无乌白生啦，所以伊的生长环境可能嘛真奇怪，咱嘛毋知伊是伫倒生。萧南瘤拢长得很奇怪，伊皮上乌白甲，你看都不是说非常完整啦。这件来讲是算阁真完整的，但是伊的皮霜加甲奇奇怪怪，这有啊类似迄种珊瑚的感觉，珊瑚啊层层叠叠，你看下底，层层叠叠啊！即个毋知生偌久，才会当生安尼。萧南咧生诶嘛慢。目前我们台湾木种价格最高的是萧南，再来才是台湾扁柏。萧南诶量足少诶，所以即马足侪人拢四界去一寡人厝诶去共挖萧南出来。去一寡老藏家诶厝去共挖，去拜托人讲卖伊安尼，因为咱台湾即摆无水诶萧南拢无啊，拢爱去一寡老藏家诶厝去共挖出来，爱去共拜托人卖咱啦。你看即粒，有点像山水画这样，山水画的感觉。我举较近诶，互恁看。这是迄种油墨诶山水画。一般来讲，人老藏家是拢皮衫袂喷漆的，
因为因甲伊无喷漆迄个感觉，喷漆起来因咧看伊会感觉怪怪安尼。但是因为我诶人就是较板固，啊，我囥去冷气房，我惊冰，我怎叫伊怎菜甲我喷起来。这若后摆若有人买地，这嘛是会当摕转去退漆啦，哦，啊交代师傅甲把漆退掉，哦，或是拿去喷砂把漆退掉，比较麻烦一点啦。这小南流生啊真水啊！因为这种美哈，只有对树瘤有兴趣的人才会觉得说，这个树瘤长得就是很美啊。因为它的生长环境哈很恶劣，所以导致它都会生得很奇怪。哦，这个长多久的也不知道，无从考据。哦，但是台湾肖楠要长成这么大，要好几百年跑不掉。台湾肖楠的树瘤非常少见，很多人一辈子还不一定看过台湾肖楠的树瘤。一般咱市面做佛珠啊，做一寡迄个手牌、手珠啊，一寡肖楠的附件艺品拢是用咱的树根料落去做的。较少人会摕硫落去做因为硫本身就少啊，价钱悬。甲一寡疯狂的收藏家，较会摕硫落去拼一寡成品出来。这种是属于高单价的商品。我量个尺寸等我一下，我把镜头架一下。它的高大约是43左右，高43。啊，它的长是大约在48，然后它的厚度大约在，我看一下厚度大约在21，厚度大约21。那小南流来讲，这粒嘛算袂细粒啊，真大粒啊！因为小南流要生啊遮大粒嘛无简单。这粒若有兴趣，甲阮私讯官方台，若有兴趣，阮的赖共款无变。迄毋对，我变者。我的赖无变，若有兴趣嘛，等来阮现场看食品。好，这件真水啊！若有兴趣的，当买倒收藏。这种物件可遇不可求啊！要找到这换无好找，足水的，生啊奇奇怪怪的台湾肖楠。保证是台湾肖楠的。好，影片到这里为止，谢谢各位有空再关注我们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